就是这是今天有一个小的聚会的一个简报了，小时候如果来一点时间，也可以分享给大家。就主要我们就是想要讨论一本 social physics 这样的书，那它中文是翻作什么面包屑，树叶面包屑什么好主意之类的。但其实它的英文这只是 social physics 这样子而已，我就不懂为什么一定要翻得这么文言。那他是一个 MIT 的教授，他针对一些社会现象提出一些数学的解释。他比较特别的是在于说，我自己看完这本书的感觉就是，他是一个有点像是这样的一个眼睛，然后看着大家在生活在这个城市里面，然后他可以掌握你的下一个动向，甚至是一些公共政策这样的一个感觉。那当然，这个作者是没有那么恶意的感觉，而是说他也希望说公民的需求可以真的进入这个比较动态的调整的过程里面。那其实他有一个蛮特别，让我觉得比较看起来是一个经验谈，但是其实也蛮有趣的切入点，就在于说以前社会理论，他可能像是马克思，他提到的像马克思的想法，或者是经济学家的想法，那都简化了人类的行为，就他必须要有适度的简化，才有办法去提出一个模式。那他透过现代的科技，就是他提出的 reality mining 这样的，就是现地实验室，就是有比较详尽的，像是每人每分钟测量次数，他可以尽量去测得人类行为的一些细节。然后他持续观察的时间，他可以拉很长，所以你可以很多很多，甚至是这个人一辈子他到底做过什么事情的这样的资料。那他从这些资料的经验里面看到说，其实像 Snowden， Snowden 他会有这样的行为，也是因为前一个有一个爆料人，他看到让他发现到好像这件事情是有问题。也就是说，这样的同侪效应，别人做过什么事情而影响你。好像也扮演一个真的是有一个蛮重要的因素，所以他提出了一些有点真的我觉得是老生常谈，就是你是有什么孟母三迁这样子会被环境影响，或者你会被你的同学影响。那透过这个事情，他去建立一些数学模式，例如说他用这样的所谓意念流的概念，有点像是传染病的一个想法，去重新把城市的 GDP 的分布做一个排序。那这就跟以往都市规划的人来看，可能真的不是从这个切入点来看，那可能真的是来看大家人均水准啊。就是他从刚这样的现地实验室的经验可以产出一些观察。所以我觉得基本上他就从既有社会理论不足，然后透过一些科技的资源做一个现地的实验的一些方法，提出在这些经验上的一些模型跟假说。但我自己的觉得有几个疑问啦，因为它蛮多的案例都是针对于知识产业或知识经济，还有或者是态度的表达。但是呢，对于像是农业生产或第一级产业、第二级产业这样的事情，技术的转移，是不是可以这样去解释？就是一个问号。然后，那到底他希望说公民的需求纳入那个所谓那个索伦的眼睛这样的一个想象？要怎么做？我觉得也是一个问号。那我就先分享到这样，谢谢。主要这个是因为我们有一个数学的小剧，所以我这个投影片都没有数学，因为我也不是讲数学。数学那个 PM5 他会介绍一下，它里面用了一些什么隐藏式马可夫模型之类的东西。是。好，谢谢。然后还有。